哈喽，兄弟们好！我大哥的一个玩具，就是真正拿玩具用的人。我大哥是带有执照的猎人啊，他是有执照的猎人，在东北那边就专门是搞一搞那个秘术，然后来帮他把这个维护一下。这是真正出过力的东西。Later。我哥现在翻新已经完成了，但是整个手柄已经做完处理了，原来的油啊什么全部去掉，这个是他们好的。然后钢铁侠的锈迹也全部都去掉了，他那个锈的话只是浮于表面，因为他这个使用强度真的太大了，里边可能流了很多血啊之类的。然后整个刀面的修复也完全 OK 了，做一个半镜面的状态，现在比较高。一会儿我再擦一下，就跟交付的结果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是整体的恢复，然后啊，螺丝也换成新的，之前螺丝扔掉。腰架的螺丝也扔掉，全部都换新的。然后值得一提的就是它整个刀背，尤其是前端，还是特别难用，然后整个刀背也重新打磨了一下。OK， 我现在就擦干净了。可以看到啊，整个这个菊纹，然后根据这个研磨之后，它受到的影响也并不是特别严重啊，整体的美观性影响也不是很大。我们不是特别细看的话是看不出来的。有很多人他就是非常的担心这个事儿，就担心这个生前质量这个菊纹在后期打磨的时候会怎样。现在这个样子可以大概看懂了，有影响，那有影响。就它这么暴力的使用的情况下，它这个最终的修复的结果还是可以接受的。咱们一般人是达不到它这种专业水平的一个使用强度。OK， 整体这就完事儿了，然后咱们换上新的腰架，旧的螺丝已经完了。看一下变化，可以吧？这是油啊，然后一会儿我们再给它涂一点油。你看它非常吸油，居然在出厂的时候会给刀预先涂一层油的。咱们刚刚清洁，把它油清洁掉了，一会儿再涂上去。目前居然的儿子在做最后出厂的上油处理。每把刀都上过油。我舍得了。这样卖啊。OK， 这个腰间装上，再给大哥送一个打火棒，把打火棒装上去。这个在野外它还是有用的。OK， 激活了啊，打火棒就在后边。腰间已经装好，来看看刀，刀的油也吸的差不多了。它这个，你看它预先上油有什么好处呢？因为我们手啊会有很多油脂出现，预先上油的话，它就像一块海绵，它把油已经吸收掉了，然后呢就不会吸收我手上的油脂，因为手上油脂其实比较脏啊，我们直接上一层油的话会比较干净，所以松下居然它的所有刀出厂都会上油，这是为什么？有人发现，哎，我这居然买回来是黑底。那我这刷了一次就成了原色了，就刚刚那个原色，就是因为它预先上油了，你刷一下把油给刷掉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作品就到这儿吧。可以啊，不错了。这也毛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型号之一，越看越漂亮。好了，这个是大哥功劳，大哥。你是在里面发现三千块的包装，三到五元，八到五元，五彩高丽，贵州大地多少钱？七星高照，骄傲与八方之母，九五灯歌传五代，十全十美在人间。